各位网友大家好，今日透过华尔街日报和日经新闻和大家跟进下今日你必须要知道的国际新闻大事。 Fortune Insight 明白广大市民对高质素科技、金融、政治资讯有极大需求，现为各位读者提供全年至底订阅优惠，只要以电邮册成为 Fortune Insight Prime 免费会员，并输入优惠码 NET2023 订阅华尔街日报，一年即可享半价优惠。优惠详情请留意这条片下面的影片简介栏。首先，今日记第一单国际新闻，蚂蚁集团被处以近10亿美元罚款。亿万富翁马云、Jack Ma关联的金融科技公司蚂蚁集团 Ingroup 被中国金融管理部门处以近10亿美元罚款。该公司历时已久的业务整顿接近尾声。据中国金融管理部门和中国央行周五发布的声明，对蚂蚁集团及旗下机构处以总额人民币71.23亿元（约合9.82亿美元）的罚款。金融管理部门表示，蚂蚁集团过往年度在参与银行保险机构业务活动、从事支付结算业务等方面存在违法违规行为。金融管理部门表示，该公司在公司治理、金融消费者保护和履行反洗钱义务方面也存在问题。他们还称，蚂蚁集团的一些活动还违反了公募基金销售的规定。蚂蚁集团周五表示，在监管机构的指导下，该公司自2020年以来积极推进各项整改，目前已完成相关整改事项。该公司表示将遵守监管机构的处罚决定，改善公司治理，继续为消费者、小微企业和更广泛的经济服务。之后是第二线国际新闻，人才流失恐为中国未来发展埋下隐患。中国是在重新向世界敞开大门，还是在重新闭关锁国？许多人会认为是后者，但至少在一个重要方面，中国仍在走向世界。居民移居国外的速度似乎比过去几年都要快，其中包括相当数量的高净值个人和受过良好教育的人，他们是中国保持现代化建设和投资急需的中坚力量。在中国总体出生率下降的背景下，移居国外人数的反弹也是引人注目。这意味着如果中国想避免经济增长在未来几年进一步放缓，政府就必须做更多的工作，让国内外人才相信中国是一个扎根的好地方。与美国不同，中国一直是一个移民输出国家，中国侨民是全球规模最大、最具影响力的侨民群体之一。不过，随着时间的推移，移居国外的人数一直变化很大。根据联合国的数据，在21世纪头10年初的大部分时间里，中国每年的净迁出人数约为50万，但在2008年之后，这一数字急剧下降。部分原因很可能是中国从全球金融危机中强劲复苏，而同期美国和其他主要经济体陷入了困境。本世纪第二个十年初是中国经济强劲增长的时期，同时也恰逢中国劳动年龄人口缓慢减少，这为抱负远大的中国公民和愿意移居中国的外国人创造了机会。然而，到了本世纪第二个十年末，这一趋势开始逆转。到2018年，中国的净迁出人数已回升至近30万人，而根据联合国的数据，2012年中国的净迁出人数一度降至12.5万人。尽管迁出人数在新冠疫情期间再次回落，但联合国的最新预测显示，在2021年净迁出约20万人之后，2022年的净迁出人数将再次突破30万人。令人震惊的是，联合国的数据实际上与一些民间来源的数据出奇地吻合，后者着眼于更具体的群体高净值人群。
南非财富情报公司 New World Wealth 和伦敦投资移民咨询公司 Henley Partners 整理的数据显示了类似的模式。在本世纪第二个十年初的大部分时间里，中国高净值个人资产超过100万美元，每年的净迁出人数稳定在9000人左右。但在本世纪第二个十年末，这一数字开始急剧上升。2017年，高净值个人的净迁出人数超过11000人，到2019年则超过了15000人。Henley 和 New World Wealth 会有2020年和2021年的数据。尽管考虑到中国在抗击新冠疫情初期取得的成功，这两年移居国外的人数几乎肯定有所回落，但据这两家咨询机构估计，按净值计算，今年将有13500名高净值个人离开中国，2022年有10800人。当然，净迁出人数增多未必是坏事，而且这往往对中国的发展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越来越多的高净值个人离开中国，可能意味着财富创造的速度加快。踌躇满志的移居海外者还能有助于促进资本和技术回流中国，但是最近这波移居海外的热潮也出现在一个复杂的背景之下。中国经济增长放缓，政府的民粹主义倾向抬头，高等教育风生水起，培养出越来越多受过教育的劳动者，而同时这些劳动者中很多人会求职的服务行业的就业增长乏力。根据斯尔亚斯数据资讯有限公司 CEIC 提供的数据，自2017年以来，中国服务行业的年均就业增长率仅为 0.4%。 若不考虑国内经济大部分领缓因新冠防疫政策关停的2022年，这一平均值只上升到 1.4%。 然而在截至2017年的五年里，服务业就业岗位平均每年增长 4.4%。 移居海外人数净值的持续增加也反映出近年来流入中国的外国人才数量大大减少，这是另一个可能会减缓中国技术进步的趋势。根据官方数据，2020年上海和北京的外国居民人数分别只有163954人和62812人，自2010年以来分别下降 21% 和 42%。 新冠疫情显然是主要影响因素之一，但是如众所周知的中西方紧张关系加剧，中国经济增长放缓，以及在华外国人因过去被视为例行公事的行为而被拘留和调查的风险上升。外国人才流入减少趋势中的一部分在未来持续的可能性似乎非常高。在21世纪以来的大部分时间里，中国一直是抱负远大、勤奋上进和幸运之人往往能出人头地的地方，但是在中国更加关注安全和管控，而不那么注重增长的当下，人们不再清楚这一点的真实性有多大。至少有些人似乎用离开表达了自己的态度。最后一笔国际新闻，中国青年人高失业率一时无解，高校毕业生想要的工作不存在，中国未能扭转青年人失业率急剧上升的局面，这正成为令中国政府颇为头痛的问题。许多经济学家表示，这一问题反映了就业错配的现象，政府未来几年可能都难以找到合适的解决方案。四月份16至24岁青年人失业率上升到创纪录的 20.4%， 明显高于几个月前，且远高于新冠疫情爆发前2019年大部分时间不超过 13% 的水平。考虑到截至四月中国城镇总体失业率降至 5.2%， 低于上年同期的 6.1%， 青年人失业率的上升更加令人惊讶。一些经济学家认为，
青年人就业市场的情况还会进一步恶化，之后才可能好转。今年夏天将有创纪录的1160万名大学生毕业。经济学家称，一个核心问题是中国没有创造足够多高工资、高技能的岗位，而这些岗位是中国不断增加的受过教育的青年人所追求的。其中许多人比前几代人有更高的期望，许多青年人不愿降低要求，从事工资较低的工作，而是选择等待更多机会。尽管这种机会可能并不存在，瑞士信贷 Credit Suisse 首席中国经济学家王一 David Wang 表示，中国青年人高失业率不是暂时的，而是结构性的。他称，青年人学到的技能与现有岗位所需的技能不匹配。中国官员正在尝试用多种策略来解决这个问题，包括要求国有企业涌更多的毕业生，同时也鼓励更多年轻人从事蓝领工作或到农村去。然而，许多年轻人对蓝领工作不感兴趣，尽管政府极力鼓励，但国有企业的就业机会仍然供不应求。再过不到两个月，就要从北京外国语大学 Beijing Foreign Studies University 毕业的新 USN， 在最近北京的一次招聘会上花了几个小时投简历。他说，他已经降低了对薪水的期望，但还没有拿到任何工作机会。这位24岁的英语专业学生说，一毕业我就会失业，这让我很难过，竞争太激烈了。如果中国不能为一代年轻人提供工作，可能会给工资增长带来压力，并给中国政府建设消费拉动型经济的计划拖后腿。如果更多的年轻人变得不满，也可能破坏社会稳定。过去10年里创造的许多服务业工作岗位都是较低端职位，比如送货司机和餐厅服务员。一些经济学家仍然认为，这个问题只是暂时现象，随着中国更广泛的经济复苏持续下去，会有更多的年轻人找到工作。经济学家说，年轻人在经济低迷时期尤其容易失业，就像中国去年经历的那样，这是因为他们相对缺乏工作经验。在疫情期间遭重创的许多工作岗位都属于年轻人青睐的领域，包括旅游业和餐饮业，而这些行业现在正在复苏。中国经济总体上正变得更加以服务业为导向，但研究机构 TS Lombard 的中国和亚洲研究主管 Roy Green 表示，过去10年里创造的许多服务业工作岗位都是较低端职位，比如送货司机和餐厅服务员，这些岗位未必会吸引大学毕业生。过去10年，中国大幅扩大了高等教育的招生规模，在过去3年中，有超过2800万大学毕业生进入劳动力市场，约新增城市劳动力供应的2/3。零工经济在创造就业方面承担了很多重任， Green 表示，因此我们看到高素质毕业生的庞大数量与适合他们技能的工作岗位之间存在不匹配的现象。在线招聘平台智联招聘 CHOPIN.com 的一项调查显示，今年夏天即将毕业的大学生中，约有30%的人希望能供职于互联网、电信和教育行业。不过，近年来的监管整顿使其中许多行业陷入困境，并使私企对招工持谨慎态度。有了更多的毕业生可供选择，主门可以挑三拣四了。麦格理集团 Macquarie Group 首席中国经济学家胡伟俊 Larry 呼吁，从平均水平来看，中国家庭变得更富裕，因此与父辈相比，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可以在不担忧生计的情况下花更长时间找工作。上个月在重庆的一场招聘会，政府还尝试说服有学历的年轻人从事可能被认为与他们学历不匹配的工作，许多人正重返校园攻读更高学位。
今年有创纪录的470万本科生报名考研，争夺研究生院校的120万个名额。据官方媒体报道，2021年，上海近三分之一高校的研究生人数已经超过了本科生人数。西北大学 Northwestern University 经济学教授 Nancy Kian 表示，推迟进入职场、放弃求职的年轻人不被计入官方统计的求职者数据中。他说，如果把他们加进来，实际失业率会更高。在本月早些时候与政府官员的一次电话会议上，中国国务院副总理丁薛祥提出要求，国有企业今年应招聘更多的毕业生。这项要求以及其他措施旨在帮助中国实现2023年创造约1200万个新就业岗位的目标。广东省政府于4月设定了一个目标，计划未来三年动员300万毕业生入院下乡就业创业。政府还尝试说服有学历的年轻人降低期望值，从事他们可能认为与他们学历不匹配的工作。为了说明其观点，官媒的报道还拿出了20世纪初中国小说中一个落魄文人的经历作为教训。小说中的这个人物穷困潦倒，却端住读书人的架子，不愿工作，也不愿与体力劳动者为伍。官媒还播出了对一对年轻夫妻的访，来表明一些可能不被有学历的年轻人看好的工作也能收入不菲。这对夫妻在东部城市义乌的一个夜市上买土豆和豆腐，每天收入超过1200美元。不过后来网民对这对夫妇收入的真实性表示质疑，一些毕业的年轻人降低了他们的期望，尽管有些人心里仍然希望日后可以从事更高阶的工作。一位在北京学习国际金融专业的学生在接受访时说，他决定到西南省份贵州一个山村的养老院工作，这份工作的月薪约为人民币3000元，相当于427美元。他说，在欠发达地区工作两年将为他日后的研究生入学考试加分，或者有望帮助他成为当地政府的一名公务员。他说，找到一份工作并不难，但要找到一份体面的工作就很难了。